伫乡村我有足侪阿嬷的，他们每个拢功夫高强，身怀绝技。像即个啦，古水甲有春，伊是咱南台湾上界资深的槟榔西施，西里阿嬷。啊！牛日，即个定定找伊做伙唱歌的人是人间国宝丹英阿嬷，凉水车边的是雀影，还佫有咱乐琴界 Jimmy Page 端荣大哥。另外，这电影嘛是足精彩的。平常时若是有闲，就定定伫阮厝的册店练琴、练歌，佮兼练小话。因是我看过上介有个性的老小姐。啊，最近有一件大代志，因爱准备换衫、派画琴，要来去台